两大铁闸相继离开莫雷，无路可选，得不到安东尼下赛季难了。今年夏天 NBA 自由市场可谓非常热闹，湖人得到了詹姆斯，勇士得到了考辛斯，但是作为上赛季战绩最好的火箭，在用大合同留下保罗之后，接连失去了两位极战力的小前锋阿里扎和巴莫特。失去了阿里扎是意料之中的事情，毕竟阿里扎所要的千万年薪长约火箭给不起，所以即便他最后一年1500万加盟太阳，也只签了个短约，没有任何球队会和现在的阿里扎签下千万年薪的长约。但是巴莫特都没有留下，这绝对是失策，火箭没有给巴莫特想要的合同和长期保障，他们只给巴莫特开出了跟他上赛季210万美元相似的报价，这肯定留不下。最终事实也证明了这一点。巴莫特一年430万加盟快船，而且多支球队想着要他，并不止快船一家给出了报价。巴莫特因为能打前场多个位置，甚至能顶替卡佩拉打中锋，所以在上赛季的火箭阵中具有重要的战略意义。现在巴莫特走了，火箭就必须留下卡佩拉，而且得寄希望于安东尼能够和雷霆分手，并且以一个非常低的价格签约火箭，这样才能避免球队的实力比上赛季有明显下降。在军备竞争极其激烈的西部，逆水行舟，不进则退，连勇士都在补强，火箭难道还能吃老本？可是雷霆也不傻，即便为了不交超级奢侈税，他们会放弃安东尼，也并不会那么轻易就将安东尼放给他们西部的对手。火箭只剩中产合同，只要雷霆让安东尼损失的薪水超过中产，恐怕田花就不会加盟火箭，而会选择转投其他球队。也许在4年 1.6 亿签约保罗的那一刻，莫雷就知道火箭已经没有明天了。